好，我们今天呢，给各位谈的呢是接着上个礼拜，上个礼拜我可以说是给各位啊，说明呢我个人的一种自学的态度、方法和自学的怎么样的一种范畴，就戏曲这一部分，就戏曲来说。那自学的范畴是什么？那今天谈的就是一个很大的题目啊。但像这样的大的题目，我就是告诉各位，如何能够怎么样提纲挈领去了解它啊。也可以说呢，像今天所讲的，是我50几年来。自戏曲学，自戏曲学的一个总结一样，那我要告诉你们，这个戏曲演进史，就上个礼拜我所说的，戏曲研究的横剖面还是中剖面呢？中剖面，对不对啊？中剖面的一个立场啊，一个结论。上个礼拜给各位的那一些横剖面的，有10几个论题啊，12、13个，对不对啊？那是戏曲的横剖面的大题，有这一些啊，对于一个问题的论述探讨。切入点很重要，但是它的周延性呢也很重要。如果周延不足，就是你该探讨的怎么样没有涉猎到，这周延性不足啊。那周延性不足就是许多的缺陷啊。周延性要完整，往往有些周延性里边内涵，它本身是有层次的，甚至于呢是个有机体的组合的，啊，有机体的组合的。那么像这个中横两剖面，它当然就是有机体里边的一种这个解析。其实比起横剖面。中剖面会不会息息相关呢？也会息息相关的。可是为了论述，你先见过它呢，横剖面，那么它的周延这个内涵齐全。中剖面呢，你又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哎，它就是一个这个什么，另外一种序列，而这种序列也要完成。所以我们今天谈的是这个中剖面。那我的题目叫《论说戏曲演进史之建构》，探讨的对象是什么？戏曲演进史。戏曲演进史的哪一部分呢？是如何建构它？也就是说，有了这个完整的建构，我们再来写戏曲史才会怎么样？才会超越前人，才会补前人之不足，纠妙前人之错误。啊，那么为什么用论说啊？论说就是你要有你的观点理论在里边，才能有论说。光论，那么就强调它在这个理论方面。论和说就是还有怎么样叙述性在里边啊。所以像这样的，那建构就是这整个戏曲史应当怎么样？把它呢里边的内涵子目啊
前后的秩序，什么样的一个系统观念，这个把它这个什么呢建立起来的，所以是建国啊。也就是说啊，我再告诉各位，你们将来呢，如果要研究一个论文，反正读研究所的一定是无法怎么样，无法抛开啊，你要学术研究，学术研究你就不免要怎么样，非写作论文不可。那么你对一个论题，你要懂得对这个论题，我如何探讨它。那么探讨它清楚了，你就要见过你要探讨它的这个什么呀的纲目。纲目里边是采取什么样的一个论述的步骤方法，都在纲目里边要怎么样，要能弄得清清楚楚。你有了清清楚楚的纲目，你下笔就不会今天写了，明天怎么样，发现不对了，撕掉，重新来，或者该要后边说的，你先拿到前边说了，说完以后呢，就接不上了，或者互相怎么冲突了。我呢，看了好些我的学生的论文，有一些我等于是什么呢？拿一个人体来说，我给他开刀啊，会是他应当是手，你怎么把它弄在脚上呢？那你走起路来有一只脚一只手，怎么走路啊？你就把手砍了，把它回归它的这个手的部位，把装错脚的地方砍回来装上，该右手的你去把它装在左手，你把它手术一下啊。该头的你就变成尾，那你就要把尾巴变成头。我举这个例子的意思啊，有时候我对学生论是这样大开刀的啊，因为我了解他很用功，内涵很丰富，也有自己的看法，可是说的怎么样，说的这个不顺畅，说的这个什么呢？不能引人入胜。把它砍完以后，装来以后，他突然说：“哎呦，老师啊，对呀，我这个意思啊，现在都清楚了。”啊，还有的呢，他已经写了，整个都写起来，可看起来呢，就和论题呀、表面上看起来就让你觉得你这个和论题有什么关系啊，或者为什么要这么写啊。好，我翻阅以后呢，我说哦，你呀、就是每一个论题事实上你是都从不同的角度在论述，而你呢只要加个很简单的开端，加一个这个什么呢标题，往什么？往你论题的核心集中，就顺溜了。这就像一个什么轮子一样，它怎么辐射都归依在怎么样？那个轴心呢、在轴心啊，它明明要归依轴心，但是呢，就是还差一厘。两分没有扣上轴心，你把它一拉都扣在轴心，这个轮子转起来是不是就很顺畅呢？类似这一些，其实是我的经验里边呢，是学习过程里边呢最重要的，但是呢也是要积累下来。因为一般的老师啊，上课常常是用怎么样
知识的传播啊，尤其这个研究所的课程，发一篇讲给你们，大家讨论，讨论都只集中在这一篇。那为什么要讨论这一篇文章？它对我们的治学有什么意义？有什么作用？往往都忽略。所以我们呢是循序渐进，好，我们的课是循序渐进。每一个呢，我都希望给你们一个治学态度的方法的论述啊。所以像这个呢，就是一个怎么样总体的关照。打个比说，你们对台湾大学啊，知道有这个台湾大学这个名，可是呢，你要如何了解台湾大学啊？如果你切入点不准确，从长兴街那边的偏门进来，然后你一绕，又绕到辛亥路的大门。哎，台湾大学不大嘛，就这样而已，就这样几间建筑啊。你切入点错，你所看到路线不正确。如果你从其他的门也都会有这个情形。如果你知道从那个看起来不起眼的古碉堡式的台湾大学真正的大门进来，你一进去马上一林大道，对不对啊？左右的建筑，理学院、老图书馆、农学院、文学院、工学院，哦，这个一进去小椰林大道在什么？那所看到的不一样。可是我教你们的方法更不一样。先让各位坐直升机低飞，从椰林大道这么进来，让你鸟看整个台湾大学，随着直升机的视野，你可以一览无余。一览的椰林大道也看到了，这个生态池也看到了。哦，椰林大道那边还有这管理学院呢，啊，那么还有一个步道很优雅呢。哦，图书馆在这里，从这个什么，你鸟看，整个鸟看一览无余。你然后再从大门开始自己走，你就可以循着大道或者探着幽径啊，随你心之所喜所好，因为整个都在你的鸟瞰图里边。你发现，哎呀，我的个性就是喜欢文科啊，所以我解到椰林大道走一走，我就往文学院钻进来了。然后呢，说，哎，文学院里边还有什么历史外文什么说，哎，我就喜欢中国文学嘛，我又到中国文学里边去。你就不迷失在怎么样这个大环境里边，你就知道你的定位在哪里，而你有整个台湾大学怎么样鸟瞰的基础。应当有的认知，这才是入手。所以对一门学问，你就要一种概论性的鸟瞰式的这些经典著作就要看。你经典著作读了以后，你就知道哪些名家名作，对不对啊？你学术的研究里边哪几个什么呢，最好的戏曲史是什么，最好的理论史是什么？这一些
你就知所这个去取啊。如果你一头栽进来，像我刚才从长兴街的偏门，万一你又走错了，走到台大的右转，到台大的教授宿舍去，怎么台湾大学连个教室都没有啊？然后走出去了说：“哎呦，台湾大学就这么一丁点啊。”那你不是就可笑？自学是不是也是如此啊？常常走错路啊。目录的建构非常重要，所以我都把目录会摆在前边。嗯，我的一些朋友啊，虽然学问也都做得很好，可是他有一点啊，我很不认同的写作方式。他有题目，底下毫无纲目标题，有的还会写一二三，啊，有的只是会空个两行，所以我读下来呢，就好像啊，一个人呢，哎，好像有鼻子、眼睛、眉毛、嘴巴，可是怎么样？可是常常觉得模模糊糊。因此呢，读了他的东西呢，很辛苦，不知所云，有时候都会不知所云。可是这个习惯，有时候传至西方，我认为这是不合适的。我们要给人家的东西一定要怎么样？清清楚楚。清清楚楚，你的这个倒影就是你的标目。你标目已经告诉你，我这里要谈的是什么的主题、意趣、内涵。啊，你自己也清楚，别人也清楚。别人读了以后的认同度或者否定度也都容易。所以啊，类似我当年率领布袋戏团啊，或者鸽子戏团啊，乃至国乐团啊、民族舞蹈团啊，尤其戏剧，我很重视的就是这个什么呢？你那个字幕，戏曲的编排、歌唱，这就是戏曲内涵的呈现。那个字幕对洋人来说，一定要很简洁，对不对啊？简洁就要很漂亮的英文，所以翻译者的这个英文的翻译能力，我极重视。打字幕不要为了省钱，一个片子就打了密密麻麻一堆，就一句话两句话一打，观众眼角一秒，哦，知道是什么，英文中文都一样，然后马上看表演，就能很快的怎么样和那个舞台上的情境艺术的展演很快的融而为一。说我带去的，打个比说《白蛇传》啊，那个杨老太太啊，个个都在那边流泪啊。为什么他们会流泪？他们看得很懂嘛，看得很懂。可是现在有一些这个现代艺术家，我就是呈现给你看，我已经在我的这个什么呢？节目单里边了，你要观赏，你就要先看。请问谁能够进剧场以前先去买一本这个你的节目单，在家里做功课，然后进去再来看呢？所以，好些的音乐的这个音乐的这个目录啊。除非你就是在研究，或者是你个大音乐家一听就知道什么，一般的都不知道。同样一个新编的戏曲，新编的戏曲，
更是如此。所以我就很重视这些，啊，重视这些，啊，我的这个编的剧，一定每一个字不漏，曲牌，曲牌的宫调，曲牌的名称，一个句子里边的那个正字、衬字、顿号、逗点、句点。都要清清楚楚，而且打出来就是唱这么一句，这个唱完再换，不要吝啬那个那个版面啊！我说的这个比喻啊，就是告诉各位呢，你们以后写论文自我建构，而不能用那个只有一二或者是一段一段。乐乐等写到最后都不知道你在到底在说什么。我们这个目录的建构，第一引言，引言里边呢，因为我们是戏曲演进史，对不对啊？所以这个关键词里边就是戏曲，然后演进史，然后建构，最重要当然是戏曲，所以在引言里边，就戏曲之认知，你戏曲起码要认知哪一些，还有戏曲研究，目前的研究的奠基怎么来的，还有我个人的戏曲研究是什么样，如果不说我个人戏曲研究的成绩功力，我如何去见过他呢？啊，所以自己要说。然后分第一章，戏曲史研究之回顾与检讨。各位，我们研究一个论题，是不是就要像我刚才说怎么样？鸟瞰，对不对啊？鸟瞰。那你有这个鸟瞰，你要回顾，你要见过这个之前的人家已经有的成绩是怎么样啊，你要了解啊。所以这个回顾对于你研究的环境、研究的背景、研究已经有的这些成就，你都要弄清楚。否则呢，你以为你发现了什么大问题，事实上都是这个可笑的。我举我自己的两个例子。有位日本学者，他是比较狂傲的人，他在中央研究院文哲所发表学术论文，那我做他的这个主持人，那有一次在台大，我就做他的讲评人。因为啊，他用语啊，都信心十二分的足，不止十足而已啊，十二分的足。批评起别人来呢，是伶牙俐嘴啊，很严厉啊。比如说，他就说，元杂剧那个郑默绝不是一个人。因为一个人没有办法唱那么样，所以元杂剧的郑默，一定是有几个人。然后呢，就举出了，剧本里边你看有元杂剧，这个什么郑默，第一则扮的人物，第二、三、四则都不一样，这可见有四个人，类似这一些啊。就在那么振振有词，好像他大发现，其实这种啊是普通的常识，而他忽略了很严重的学术的基础。第一，郑默是个角色，角色与人物之间能不能画等号啊？当然不能画等号。角色只是一个
符号，这个符号对演员来说是象征演员在剧团中的地位，它是正末，就是主角，末色的主角地位，也象征着演员所办事的这个什么人物，这个人物的各种这个什么呢？剧场中的艺术修为，人物本身所呈现出来的类型直线，那拿正木来说，只是一个意义，那就是他是主唱的，从头到尾主唱的，这是正木的符号性。所以演员呢，确实后来正末可以由甲乙丙丁不同的演员去怎么样充任，去充任，所以他那个样说好像是有道理，可是他忽略更重要是什么呢？元杂剧的剧团容得下一个剧团有十个主角吗？从上个礼拜我所说的文献资料、田野考古资料等等，都可以证明元杂剧一个剧团是小型剧团，只有一个正末，这个正末是这个剧团的灵魂。第二，元杂剧演出的一种形式，如果一开始第一出演到第四出连续着像我们现在这么演完，那没错，你老兄说的对，没有人有那个铁喉咙可以从第一者唱到第四出。可是元杂剧演出不是这样子啊，它是有中国这个什么戏曲演出的传统啊，每一者是独立演出的呀，演完这一者就插入其他的器乐演奏、歌唱表演、偶戏的穿插、杂耍特技的这个表演，然后再演第二者的。那个正梦睡一觉还可以打呼呢，他起来再演会不会累坏了？不会的，啊、哦，那从这个什么呢？剧本里边的出现的人物角色来统计，他最多的都是两三个人，啊、哦，一出一场戏两三个人，是不是用这个大型的剧团的概念的？我们现在的概念，啊、所以啊，他振振有词之后讨论的时候，没有人。我就说，很遗憾，我40多年前写的文章，你到现在没看过。为什么我敢这么说呢？因为他在台大也上过我课的，这些问题啊，我都已经解决了。可是，你就因为没看，所以才有这样的。一说了，他脸绿了，就没有再说出话来。所以你如果不了解别人的研究情况，你就率而去什么呀？下笔讨论这个问题，然后又说出来一些可笑的这个推论，你这样的学术研究有没有意义啊？就没有意义。所以就回顾了解剧团里边，拿戏曲来说，戏曲研究的这个范围，现在网络一查或者是个什么呢？目录一追踪，很容易就可以怎么样？可以抓到了，不像我们你们曾老师当年没这些啊，没这些、啊。比如说戏曲的这个源流，我也在40几年前提出长江大河说，后来呢，隔了好一阵子，起码20年以后。我看大陆，我起码看到有四五个人，
也都主张长江大合作，但是没有一个提到我。啊，宪法怎么样？文章的出版年月啊，是不能变的。就像有几个研究生写西施梅这个人，认为他很大的发现，其实呢，我在做研究生的时候，你看多少年前啊，我已经写过西施是个影子人物，可是他们都读过我的就干冒掉，觉得那么久的没人看到。可是很遗憾的，他来开台大的博士班，主事者就是我。因为那时候我们都看主事老师的名字都挂出来，他看到哦，曾老师也说过，曾老师也说过，可是呢，我就没有再提这个事情，当场，因为我觉得年轻人啊，如果当场揭发他，你为什么刚才振振有词说是你的发现的创建？第一，他当时难以自处，啊，第二，他会恨我一辈子，我何必呢？对不对啊？得饶人处且饶人，而且让他自己醒觉了就好了。年轻人偶然有一点小错误、小狂妄是无所谓的，啊，如果他继续这样的话，将来他要自己负责任。那就像一个小偷做惯了，看到东西不偷不抢，贪污贪污惯了，有机会贪污，不贪污都会发抖的啊。那这个就没办法，有一天你就必须要做了啊。所以我强调这些啊，就是我们对于一个研究呢，一定要知道这个就像你要做生意，要不要知道商业行情啊？啊，商业行情。所以我们呢，就是第一，开始要细其实研究的回顾与检讨。如果没有检讨，光一个叙述，请问有没有意义？有意义。这个意义是什么呢？你已经为天下人读书，把人家讨论过的这一些你叙述说明在那边，然后你没有去评论，因为可能你的学养还不足，你只是要先了解古人，比如说前人或者当代的学者已经有探讨些什么，这个对于其他研究者也有意义的，也有帮助的。可是如果我今天要建构，我要一个新的建构，我要不要检讨啊？就非检讨不可。检讨就是他们已经有哪一些颠扑不破的一种成就，检讨就是说他们还有哪一些关键性不可饶恕的共同的错误，还有呢，我们应当如何去来弥补、来修正啊它的缺陷和错误？这个检讨就必须是如此。像这样的一种功夫，如果不是到我这个年龄，容易不容易做到啊？就比较难以做到，比较难以做到。所以呢，我直到现在才开始做这样的工作，就因为它艰难。第二，第一，这里边要分三节。各位有没有发现，我每一章里边大概三节四节啊？因为一章里边分两节，显得少了一点，
三节、四节，最好不要超过五节，啊，超过太多的，除非你的论题很庞大，没办法，否则这个分节就会太琐碎。所以五节以内啊，比较均衡。那么那个章，如果一本书，你像整个戏曲史，那你当然可以超过二十章啊，因为它太大，五千年之内啊。否则的一篇的论文，一篇这个什么论文，普通现在大概都三万字，这个人家不登啊。中央研究院为了我的文章超过三万字、四五万字，他就给我成独立成小册子，又不敢退我的稿，因为我写的不错，啊，这个自吹自擂。可是呢，又违反规定，说中央研究院还有这一个弥补了。可是我们台大中文学报超过三万字的，不管你系主任、院长或者谁，就是不行。我现在越写越长啊，所以幸好有一个叫做中山大学的学报啊，曾先生啊，你的文章再长我们都登，好，我就给你长的，所以七八万字的或者五六万多字的，我都送到那边去啊。大陆有一个戏曲研究，他呢最多不能超过一万八，那糟糕了，我那个得变三万多字的，他们就在研究是不是分上下哦，还是破例，结果有没有破例我还不知道啊，起码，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现在的学术行情，你们要知道，一个学报就三万字左右。如果你用了太什么，哎呦，没有你们曾老师这么老迈啊，人家呢这个一种尊老的情况，那你写的再好就把它退稿了。啊，同样你在这个报纸里边呢，要写一篇文章啊，为什么我在报纸的写的文章常常可以绝大部分都可以登出来呢？啊，而我的一些朋友呢，他们写的这一写就被退稿呢，因为我知道行情。什么叫行情啊？你那个长篇的文章啊，要早一点给人家啊，因为你想要在，比如说你想要在十月登，那你起码八月不能九月初之前就非给不可啊。你一篇长的文章给他一个月登出来，那这也是了不起的。这种起码的行情你要知道。还有你要知道，一个报纸的副刊，它的这个字数，整版也都有限的。它如果密密麻麻只登你那一篇，我看读者都不想看，觉得太什么，热热等啊，太什么。还有整个版面看起来好看不好看呢？不好看。所以你要留一些余地，给他弄一些小篇的文章来衬托。啊，你有时候该来个照片啊，风景照、剧照，给他处理。所以像这样呢，我一写就不会超过3500字。我写了一篇景色解人难。你们知道我的底稿一两万字的，一篇景色解人难，你们齐玉硕老师写了两三万字啊，我和他不约而同，意见都差不多90%几，所以我们说干一杯，英雄所见啊相同，我把它化成3500字，啊，结果登出来啊，很容易就登出来。所以我说的这些道理啊，都是经验之谈，也告诉各位分章分节，啊，你什么样的普通的一个论题，因为现在不投稿，不呈现你的学术见解，是难以在学术界怎么样立足的。
主要你要在大学教书，主要你要在研究机构，这是一个普遍的大家都要有的能力啊。所以类似这种小技巧啊，因此你看我这里边呢，大概就是一篇文章而已，所以我就三节四节啊，是因为它并不是这个一本书啊。那里边第一节就通史性戏曲史著作述评，你看就是对于这个通史性的著作，现在呢随便一找，包括我手头所看的这好五六十本，你通史性的五六十本，你如果一本一本这样写下来，请问读者会不会烦你啊？那我自己看就好了，何必你写？所以你把它分类，哎，哪一些只是一种基础性的，对不对啊？只是给这个给这个什么呢？青年人一种概念性的啊，还有哪一些，这不是一大堆都处理的嘛？然后呢，你就说，哎，哪一本啊，遗害最深，这个毒素最多的，哪那个要提出来，啊，哪几本呢，写的不错，啊，不错里边在哪里？但是呢，它也有根本的一些问题。好，哪一本是大家公认最好的？你们知道吗？武侠里边常常找死，常常被这个什么呢挑战的都是什么呀？天下第一剑，啊，天下第一剑，啊，当年有一些这个学术流氓要成名，就要找胡适之间的骂，啊，道理一样的。所以我这里边呢，我一个好朋友啊，我先恭维他一下啊，就廖奔刘彦君的《中国戏曲发展史》，他这个出版了一二十年啊，但是一直呢。算是目前还是最重要的著作，嗯，为什么啊？因为第一，它周延性啊；第二呢，它能够用文献和田野考古来结合啊，但是它没有到访查、观赏这些，它没有。可是能运用这样就了不起了啊！夫妻合作，两个人的力量。而廖奔呢是相当聪明的，学术能力也相当高的啊，可是我细细把它检阅啊，发现了他有13大点在学理上有问题的啊，因为一个戏曲史很长，对不对啊？挑毛病的话，有57条要改的。那我这个里边就只举出了他13条这个学理上啊比如说什么戏曲的起源的问题，这是不是啊，别曲杂剧怎么原生怎么形成，这很重要的啊，剧种是什么东西，这很基本的东西啊，他没有处理好。所以我第一是通史性戏曲史著作述评，这个是一个大类型的批评，然后举出了三本重要的，再把廖奔刘彦君这一个拿出来特别述评，就是把天下第一剑找出来啊，类似这样。那断代史、剧种史与相关论题著作述评。这个都是用鸟瞰式和怎么样来说明大家讨论的这个内涵，有哪一些这个共性，哪一些有特性，所以你们把这些啊务必读一读啊，就大概能够了解怎么样现在戏曲史的一种学术上的一个要义要点。那断代史、剧种史
以相关论题之著作述评。各位可以看出，那么当然这里边呢、啊，戏曲史是通史性的为主题，其他断代史、纪中史呢是简单的叙述。也就是说，一个问题呀、啊，你自己就应当要把它怎么呢？轻重本末，就要懂得轻重本末给它的分野啊。否则你一视同仁，那读者读起来，你到底重在哪里啊？你认为哪一个是里边最应当掌握的，就搞不清。我有一个学生呢，那是聪明啊，自学努力啊，但唯一的毛病啊，就是他怕失落掉什么，所以他的论文里边呢，比如说要批评这个讨论剧团，他有十个剧团，那一个一个说，怕得罪那个也不敢多说，怕这个不高兴也不敢少说。结果呢，就没有轻重本末，啊，他在这个学术会议上，我老向他说：“哎，你要了解这个发言的时间，你的内容要这个如何呢呈现，有多少时间呈现什么样的内容。”而且那个重点核心在哪里？其他附带，啊，这些都算先稍作思考。可是他还是一样，说江山易改，本性难，他还是要很完整、很周全。可是，在有限的时间，你这个做不到，就会产生两个后果：一个像机关枪一样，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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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子弹都打完了。啊，但哪个子弹落在哪里也不清楚，啊，就细细碎碎，听的人呢也觉得，你反正说得很快，好像都有说到，但是我就没有感受的哪里很真切。其次就是说，常常时间不够用，拖延时间。各位在一个公共的学术场合，你如果占用别人的时间，这是不礼貌的，啊！虽然有些人都包容你不说，但是你压缩了别人的这个时间，啊，也表示你的功力不足。我举一个例子，有一次呢，我们到山东去做文化交流，那么两岸呢？有五位教授要谈孔子的这个各方面的啊，那我是最后一位，每个人是20分钟，你看五个人也100分钟了，时间长不长啊？从10点开始，100分钟就1个小时40分钟了。那剩下20分钟就是主席致辞啊，或者是有的没有这些啊，啊，还有些人讲完啊，要说下怎么样，那个 PowerPoint 之类的啊，所以中间都会耽搁一点。可是呢，每个人呢都觉得他最重要，一上台以后呢就说，啊，第一个超出20分钟。第二个超出10分钟，反正轮到我的时候呢，已经12点半了。你知道曾老师怎么处理啊？本来压轴是最重要的，对不对？我说在座的各位，和我都一样，饥肠辘辘啊，啊，已经没有心境在讲，你们也没心境在听了，啊，反正我要讲的大意都在那个印出来了，各位自己看，
更简便一点。所以我现在宣布，我讲演到此为止。后全体站起来给我鼓掌啊，热烈这个什么 啊。下来以后呢，后来和我握手的，我才知道那种 名人或者大官啊握手啊是那么样的辛苦啊，握到我的酸，只是因为大家触发大家的那个心里边的一种共同的感受啊，所以我就根本不讲，这时候叫做什么大音希声啊，啊，此时怎么样，无声胜有声啊，啊，你们要懂得这些这个招式。结果最成功的就是我不讲的那个人最成功，啊，这些也一样，所以要知道轻重本末，你把你的要点、重要的凸显出来，你的旨趣达成。这是最重要，其他都次要的啊。第二章，戏曲理论及其演进史研究之概况与得失。戏曲理论啊，还有戏曲理论演进史，这是两种不同的怎么样？一种研究和叙述的方法。为什么戏曲理论和戏曲研究史要特别提出来呢？因为有关戏曲研究这一方面的著作多如牛毛，很多。为什么多啊？因为有文献资料啊。这个从明初以来开始慢慢收集、累积，现在学者又补充，像我的朋友这个余维明先生啊，他的那个几十本啊，已经这个戏曲的这文献资料已经，他的学生和他的这个什么呢，夫妻两个啊，几十本，可以说呢非常完备。那有东西啊，你也学，我也学啊，各说各话，所以呢啊就容易，所以这个呢变成啊论述最多的。那我们呢就怎么样来探讨呢？第一，古代戏曲文献之总体观察，这一点大家几乎都没做到。古代戏曲文献你如果不总体观察的话，请问各位，古人已经有了什么呢？你能完全知道吗？你不能了解古人已经说什么，你现在根据他的就在那边写，在那边写，而且都是局部性的啊，一家一派，某个人的著作，你不能够全部观览。所以我很重视那种鸟瞰性的一个认知啊，只有鸟瞰性的，你才知道它的整体的面貌啊。你从空中，不是有一位对台湾环保哪一位啊？这个，这个齐什么？齐柏林。齐柏林，我敬佩他，但是名字我倒记不得啊。你看他才看整个台湾是空中，才知道台湾现在的这个那一种这个什么环境的支离破碎的污染啊。你如果说我们走路调查原土，手指有限的，看不到的啊。所以我们第一叫古代戏曲文献之总体观察。好，对这个后来1960年代以后探讨戏曲学之论著。为什么1960年代呢？因为这以后戏曲学才慢慢形成一个显学啊，在这之前可以归并在古代文献的总体这个整理观察里边，所以以1960年呢做一个分野啊。戏曲这个理论里边
很重要的就戏曲艺术论，所以戏曲艺术论把它独立出来的著作的述评，然后在戏曲理论通论性与史论性的著作的述评，分作这四个章节来探讨它。那么重要的这个书的目录我们也都有，最后以这个为前三个前面为基础，在本人对于戏曲演进史研究之建构，如果没有前面这些，你建构就没有怎么样，没有传统，没有前人的一个基础，你有了这些，在他们基础上，正像我刚才所说的，要怎么样补其不足，究其妙物，发其所谓发所谓演啊。那么我们的建构，第一，戏曲剧种演进史考述之纲目，也就是说我认为戏曲演进史的骨干是先建立在戏曲剧种演进史考述。为什么叫考述啊？表示我是不是随便说的啊？不是，是经过这个有本有据的每一个这个演进的现象，所以这个本身就是一个戏曲史里边的骨干啊。可是我认为戏曲史里边还有三个这个什么呀主要的内涵。第一个是创作批评论、表演鉴赏论、文学名家名作论，这三个就像我们的肌肉一样，第一个就像你的骨骼一样，如果没有骨骼，你肌肉能不能依附上啊？就依附不上了。如果光骨骼，那太硬了，太硬了，你必须怎么骨肉均匀。骨肉均匀里边，在理论上创作批评，为什么创作批评我把它摆在一起啊？上个礼拜我说了，一个创作者如果对于整个戏曲的认知是不足的，你能创作出好东西来吗？你如果说一个剧作家，你连曲牌的八律你都不懂，你写出来怎么会是昆剧呢？啊，所以创作要认足。同样，你要来做批评家，你如果对于曲牌八律你不懂，这个剧作家写出来作品好坏能不能演出，你当然没有能力批评啊。所以创作批评其实是共同的修为。共同修为理念的啊。好，第二呢，就是戏曲要在舞台上演出。说舞台上演出就是艺术的呈现。你如果一个演出者、表演者不知道事功无法，要有怎么样的基础？你一个演出者不知道，我呢，除了基本的修为以外，戏曲的核心在歌唱。那么，对于这个口法，对于行腔，你无法建构你独特的唱腔，艺术性的提升。
你如何表演好艺术啊？同理，你一个鉴赏者，不知道四功五法的这个修为在哪里，表演时候的形神如何相亲，一个演员要达到出神入化，是要具备什么？你又如何能够去鉴赏人家的这个戏曲的优劣呢？万一碰到从来没看过戏的，那么他会使他高兴的就是什么？说笑话而已，就丑角最这个什么？因为说了大家都听得懂，哈哈哈一笑。像以前呢，我们某个大官说两株三株小株啊，罄竹难书，都是成语啊。罄竹难书就是陈水扁说的，这个可以说这个陈水扁的丰功伟业真罄竹难书啊。各位知道罄竹难书是一个反面的，用错了啊。所以我在一个剧本里边呢，就孟姜女，我就用小丑啊，说哎呀，真是三株小株罄竹难书，全体哈哈大笑，对不对？那这些呢，你如果只会笑这些而不能够当女主角啊，那个细腻柔媚的这种昆曲的歌声的这个低回缠绵，也不知道他舞姿的曼妙，眉目之间的传情的融入在歌词之中，打瞌睡，你说你如何能够鉴赏啊？这道理一样。所以我把这个什么呢，表演鉴赏合在一起。然后呢，文学名家名作论，这又是一个大问题了。如何鉴定他是名家？如何推出他是名作？如果你没有这个什么呢，前边的两个修为的认知，没有批评的能力，没有鉴赏的功夫，你就无法定位出谁是名作和名家。你有这样的一个基础功夫，你定出来名作名家，你当然就可以把它在戏曲史上，他就文学艺术上怎么样，他的地位。一般的文学史啊，都只是就什么来做名家名作而已啊，都只做他文字上文本上呈现的那个歌词的这个文学性而已。而事实上，一个剧作要达到名家名作，是同时两个都兼顾的，那是什么？那就是他的这个文学上的成就和艺术上的成就的综合才能够呈现。所以有一次啊，在台湾的国家剧院，你们都知道两岸对什么最疯狂啊？对牡丹亭，对不对啊？牡丹亭，那当然哪一个就是颠扑不破的名家汤显祖，汤显祖。我光未来要去参加的会议，不去不行的。为汤显祖
牡丹亭写的文章好像五六篇了，啊，再要找我去说，哎，我不想再写了，啊，再写啊，也变不出什么花样来，啊，对一个作家写了五六篇了，对得起他了吗？很对得起啦，啊，好，当年就是白先勇先生。他呢和这个许卓云先生啊，找我，后来我请他们吃饭，他就说要我呢到这个大陆去训练一批年轻人，让他们呢来承传这个昆曲艺术。也就是说他们当时候就构想青春版的牡丹亭，是起先找我，因为我是研究戏曲的。我就说许先生，我在学术上没有你的地位，没有你号召地位，因为你是学术泰斗。我说这个白先生，我在文学上没有你的这个影响力，因为你是学文学巨擘，你们两个人的人脉很广，我在台湾只是民间艺术工作者，目前和我很熟，布袋戏、傀儡戏、鸽子戏、南管戏、北管什么啊，手工艺术这一些，大家看不起的人和我很亲近，我也很努力在帮他们。至于这个昆剧，台湾没这个人才，大陆呢，我在台大要教书，我没有办法长期在苏州这个地方来训练一批人，那钱从哪里来？那时候大陆还 不像现在这样突飞猛进，很这个财力雄厚、经济发达的时代啊。我说只有呢，你们两位啊，可以找一些企业家啊来资助，来完成这事。我实在爱莫能助，所以后来呢，白先生啊，他从小就是听过《游园惊梦》。他又是一个将门子弟，白崇禧的儿子，对不对啊？说句难听，有一个一大块的军阀割据的这个什么的，他不一样，而且他文坛的盛名，许卓云院士呢，他在这个关心我们台湾的艺术文化，他的学术地位的崇高，我不行，所以我就谢他们。后来他们不是做得很好吗？台湾因此开了一次国际牡丹亭这个什么学术研讨会，那最后的一个总评，最后总评由我呢做总评，我说了一句话，我说今天发表的论文有什么什么，哪一个人有什么重要观点？当然在这时候啊，请问都要尽量说出每一个发表论文人的长处还是短处啊？你不要在这时候拽学问，你要人家的长处尽量再说。如果说如果我们在往哪里探讨或者哪里探讨，我们还可以将来有进一步再继续研究的空间，这个话可以说，这已经可以看出你的视线来了。不要说这个杨书杰，你哪篇文虽然写的不错，可是哪一些错误的观念，这个要修正。你在讲评的时候不要
这也是老师的经验了，要一个什么场合，所以我那时候啊大概都是这样，千不该万不该啊，不能碰到白先勇先生的。我说这个汤显祖的牡丹亭啊，固然是这个名著啊，为大家所喜欢啊，传播几百年。可是呢，就戏曲文学艺术的总体来说啊，我认为它不是最好的，因为它的文学里边55出，只有17、18出啊，实在是灵妙之笔。有些还艰涩的很难懂，包括我都要查字典。我说这个在舞台上不行。还有在舞台上演出，生旦居然有个停的，这什么呢，停了这个7、8出、5出都不出场。主角你看，一个戏是看谁啊，看主角啊，你们把牡丹亭翻翻看，他可以停个5、6出不出场的。前半多一点，后半的几乎身脚都要失踪了。那有一些呢，乐乐等的那骈文呐、把那个马的所有的掌故呢，这个列书查了，这个当时八股文里边的什么都在那么写。你说这个，还有一个石道姑出来的那冰白，你看多黄啊，种种这些。可是中国人就有一个毛病，主要被捧上来的，没有人敢去碰他说不好了。我一这么批，白先勇先忙了，曾永义，那你说哪一个是最好的？我说起码长生殿文学艺术综合观察它是最好的啊。然后我说好了，今天不谈这个，我们等一下再说啊。类似这样子，因为白先勇先生他是站在哪里的观点呢？站在文学的观点，尤其他更集中在哪个观点呢？游园惊梦啊。那我呢，一个戏曲研究者，我所关照的就是希望艺术和文学同论。不过今天昆曲艺术能够受到两岸这么样的重视，白先勇先生是一个了不起的这个领导者和这个来激扬我们民族艺术。你看哪有可以演出200多场，海内外到处风靡，所以他青春版牡丹亭能够有这样的成就是令人佩服的啊。但是毫无问题，他是偏向文学的这个鉴定。而我之所以说牡丹亭不如长生殿，是就文学艺术的综合观察来说的。我认为戏曲文学也不能舍艺术啊，而不论这是我们就这个要选择名家名作必须同时考量的。最后我才把这个韦骨干以这个戏曲剧种演进时考述韦骨干，然后再把这三论融入进去，建构了戏曲演进时的纲目。纲目就是已经建构出来，所以前文的大意呢，各位是这样子的。所以下个礼拜啊，各位还把这一篇带来，我同时呢再发一个新的让你们回去呢
这个新的是我们如果对于戏曲演进史、戏曲剧种演进史，我们要探讨这问题，最开始必须要定位的一些名词，如果名词不定位，你下来研究，基础就会摇晃，因为每个人观念不一样。比如说，什么叫戏剧？什么叫戏曲？你看，写戏剧史、戏曲史的人，我上个礼拜说过，拿百分之比来说，100个人不超过10个人对这个问题探讨，戏剧和戏曲有什么分别？而探讨的结果呢，都不精确。所以你不给他定位，我们写的这个书就模糊不清，有模糊地带。还有什么叫剧种？什么叫小戏、大戏？这些都没有明确的话，你戏曲史就拿你的论述。所以我们先要有这个。那么如何定位它？就有定位的方法，不是随便的。那下个礼拜我们再就这里边提出一些来，再给各位简单的要点，里边的这纲目那些要点。好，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各位。